我来啦！来看看我们的小气鬼，这样是不是就不气了？啊！我的衣服。还好家里有海尔云吸白376洗烘套装帮我，它搭载了直驱电机，平时像这种短袖衬衫之类的，就直接交给苏洗就好，能保持15分钟不停歇转动呢。洗的也很干净，上面的双擎热泵烘干机正反两方向都会转动，完全不用担心衣服缠绕抱团，毛毛都被过滤得干干净净。每次打开下面的过滤网，就像拆盲盒一样，根本猜不到这次到底能有多少毛毛，好多毛呀！直接把腰帽剃光了算了，省得总掉毛。